建仁哥，你怎么在家洗澡都不关门呢？好，我下次会记得关门。那你可以帮我把门关上吗？小恩，我只是肚子不太舒服。如果小恩怀孕了，怀孕？哎，小恩耶！那建仁他知道那件事了吗？希望元妃姐不要再插手这些事情了。每周六晚间10点 ，TVBS 欢乐台42频道《俏魔女抢头婚》。